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Oldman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玩这款游戏呢，算是老头期待已久的《末日逆战》。哦，这款游戏呢，早在好像好几年前就有一款，那个不知道是谁演的哦。然后呢，就是一个病毒爆发之后，所有的僵尸，所有的人类都变成僵尸狂暴。然后最经典的那个场面呢，就是呢，那些僵尸会一直不断的往上爬，而且是用自己僵尸伙伴的身体往上爬。哦，那个画面真的是非常的经典哦。然后呢，这个游戏就是那个电影改编的哦。那里面应该会有这个场景。那故事内容的话是怎么样呢？会不会跟电影一模一样？哦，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哦。然后顺带一提，老头呢，没有看过电影，所以说我不知道，不要问我。啊，老头没有看过电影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，突然会这样卡顿一下的、啊，是哪里出问题啊？哦，没关系，我们直接进去游戏离线。我们先来玩一个离线模式。今天呢是算是一个试玩哦，好不好？今天算一个试玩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随便选，好不好？我们就直接先选一个纽约好了。哦，从天旋地转开始。然后呢，这个游戏它不会跟电影一样哦，就是说会有男主角、女主角，而是四位角色哦。一个叫做文子，文子是怎样？是一个中国人吗？然后就是我，安格尔。哦，然后为什么会一直卡卡顿顿的呢？啊，为什么会一直不断的卡顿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哪里出问题了？希望等一下开始游戏不要有卡顿的现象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可以选择玩家，我看一下、哦，还是选这个黑人哥。那、啊、每个角色他都会有不同的能力哦。啊，目前我是看不出来有什么不同的能力啦。哦，我看我还是选择刚刚那个塔沙恩，不是你，塔沙恩是黑人哥，我们选黑人哥好了，好不好？然后变更职业，啊、哦，是角色让你自己选，然后职业就有六种哦：修理师、砍劈者、歼灭者，擅长应付大群僵尸，分散尸潮并让他们保持距离，有生俱来爆破炸飞天的天那个、叛逆天赋，怎么那么卡啊？这样具备枪械天赋，战士启示录，我觉得这应该新手常在用的吧？好吧，我们就选枪手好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如果开始还是会卡顿，老头可能会做一下调整，好不好？不要啰嗦，我们直接开始吧。好，希望进游戏不要卡顿。好，希望不要。哦，这些玩法其实大家的第一印象应该就是 L4D2 啦。我觉得大家感觉应该就是 LSD2， 哎呦，这个怎么那么像 LSD2？ 是高清画质版本，但是有点不太一样的就是刚刚你们所看到，它有六个职业哦，四个角色，六个职业，让你去做分配。嗯，啊，怎么没有字幕？哇，一群僵尸冲过来了，这个僵尸量挺恐怖的，就是，哈哈哈哈，我看了有点恶心呐、啊。Only chance， 唯一的机会。然后连这画面都很像 L4D2 啊。我觉得这时候一定会出模组，你可以改你喜欢的角色这样子。等一下，我去设定看一下有没有可以把字幕打开的、啊，有没有讲话没字幕？会不会是这里啊？不是，这个应该是这个吗？好像也不是。字幕在哪里啊？没有。游戏字幕打开，哦，找到了，在这里。Nice。好。然后刚开始有一把枪，没有错，按一打开它。这周围会不会跟以前一样啊？就是可以在这边挑你要的武器，再进行前进这样子。那附近有没有什么武器之类的？然后他这次是直接采用第三人称。我们之前玩 L4D2 的时候是只有第一人称视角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跟着那边走。Oh my god， 好多僵尸！哦，说来就来。我靠，说来就来。我们还有什么武器啊？小枪。还有什么？只有两把武器。我们什么手榴弹可以按之类的，这边教学没有讲。哦，滑鼠中间是手榴弹呐、啊。哦 ，nice sir。Real。
哦，这个可以在空白线直接滑扁滑脸，喂喂喂喂喂，要求要求，而且听说它跟 L4D2 一样，就会有不同的敌人的那个种类这样子，就是像是那种 Booner 啊、Jackie 啊，什么之类的。哦，按 F 啊，妈的，坑死你！滚滚滚！哇，超多只。 永远杀不完，我们到达那个地方。哇！掩护我，我都多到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哦，杀好爽！我杀！哦呦呦呦！哦，快没子弹了，我只剩小枪，小枪子弹也有限了。天哪！走走走走走走走。 呼叫电梯，按，到下一层，快攻快攻哦！这边物资物资，好爽好爽，武器让你选，哦，医疗包医疗包，哇！哎，干没子弹了，哈哈哈哈，补充弹药啦，我天哪！哎，哪一把比较好？是什么？霰弹枪。 侦察步枪有点不太想要，好啦，我还是乖乖拿这个冲锋枪好了，好不好？啊，算了，我拿下这个好了。哦，猛猛一波！哎呦，他们直接顺进来，治疗安格尔，不要，我要补我自己。哎，我要怎么知道他们的血量？他们血量都没有显示啊。哦，看到了，显示在右边。 显示在右边啊！哪里？哇哦，amazing！太扯了！哎，重武器哎，RPG哎！还有没有啊？这个 RPG 应该是按到3哦，只有一发而已，一发装子弹。 两发，你要 RPG 呢，还是电能枪？我要 RPG， 谢谢。看那个谁要自己捡。哦，他妈也太爽了吧 ！Go go go！ 哦，啊，补血是按哪一个？其实不知道，是4吗？哦，按4是补血，我不需要补血，谢谢。玩法跟之前差不多，又一个 RPG。哎，真的就只能一发而已，清除庭院所有僵尸。 好，这边把冲锋枪、主武器、补充弹药，这边可以补。啊，结果我的火箭筒还是只有一发而已。好哦。哎，我这样会不会轰到自己啊？哇哦！哇，这个飞。好了，射完就没了。 干掉足够的僵尸才可以下去坐电梯。嫩，哎，这什么？这什么？这什么？补给箱？哇！我十字弩，帅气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干什么东西？ 你要说好用吗？我觉得还好，不怎么好用哎。但装填好快啊！你要射到僵尸才有用处啊！妈的！哦，这就是那个场景是不是？我要去拿我火箭筒了，没话得。哇哇哇！哇！哎，救我！ Help me! Oh！林北火箭筒来一发、啊，好烂的火箭筒，哈哈，怎么感觉鸟鸟的？我觉得十字没有什么那么好用哎，还是拿霰弹枪或是冲锋枪好了、啊。毒僵尸。吵死了！
从头到尾听到僵尸的吼叫声，他会一直把那个敌人招过来。好，我要拿战斗步枪，帮我补充一下子弹。哎，没问题。自我治疗一下，我在跟谁讲话？哦、oh, ，go go go，Let's go， 都清完了。没，这什么？怎么又是卡在那里啊？哇哇哇哇哇哇哇！谁要当肉盾啦、啊？没有倒了。我刚看到这边还有一只，哎，是我错觉吗？算了，不管了，我们直接搭电梯了。搭电梯，搭电梯。好吧，要跳下去。Shit, creeper。多尔衮。抵达地铁站。哎呦，福托市。哦，这个可以三连发，是吗？高压电网防御包，这怎么用啊？按四、按五。他那个没有显示按哪一个数字键呢、欸？冲锋枪、突击步枪、医疗包。喂，怎么突然说来就来？走这里啊？哦，这边可以部署高压电啊！放一个，放一个。水哦。Oh my god！ 思潮来袭，准备防御。哦、啊，我们电网只有一边而已啊。按开始战斗这样子。我们还有一边要做电网哎、欸。哦，他给你50一分钟的时间，你也可以直接开始哦。你也可以选择就是，哦，等时间到。哎、欸，电锯 ！Oh my god！哦、oh, 哦、oh, ，OK， 决定就这个了，谢谢。现在多久？35秒。我去上面看一下有没有电网可以拿。电网只有一个而已。对，这边就只有一个电网。然后这边，哇靠，这边有一把重武器，爆破步枪。我要电锯，谢谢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干什么东西？哦，干什么？妈，锯爆你啊！嗯，好爽，来了来了。防御你所在的位置。来了来了。哦，原来电网在这里啊、哦。Oh my god， 超臭，臭死人！我来部署，水哦，哇！Oh my god，Oh my god， 太多了吧！下去，下去，滚！来呀、啊，再来呀、啊，我就锯死你们！什么隔空锯可不可以？哇，居然可以隔空锯，好爽啊！妈，锯死你们！再爬，再爬，再爬，再爬！嗯嗯，来啊来啊来啊，下来就杀掉，用光光你们！来来来来来，弄来！嗯嗯嗯嗯。嗯哦呦喂，拍谁拍谁？呜呼，呜呼，呜呼！哦呦，哦呦呦，呜呜！撑住哦！大只佬，有个巴拉送你啊！哈哈哈哈哈！这样也行啊！耶！我不想治疗你，谢谢。我要治疗我自己。通话完毕，我们接下来去哪里？
Somebody push the button. 抵达地点，使用小键盘。No turning back now. Yeah, run. 哎，我想要去拿火箭筒，我记得上面不是还有吗？这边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。I'm reloading. 我拿了，我拿了，我要走了。Go, go, go. 哦，这边好像什么？狙击步枪。谁要玩狙击，交给他。爆破手榴弹补充，哎，哇，尸横遍野，纽约啊，拯救纽约市，原来是全境慢跑啊，哎呦，好，到这边了 ，Go Go Go， 翻越，哦，有枪声，有人哦。清除车站的僵尸群，那有什么问题？好像还好，后面没有僵尸冲过来，好险！嫩，哦，哦，感谢啊！感谢我们的女强人。太多了吧 ！Fire！ 喂，那边下面有一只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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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！哈哈哈！干笑死！下戏的，下戏的。好了，子弹在哪里？哎，居然哦哟，跳跳跳跳僵尸 ！Oh my gosh！ 与驾驶员交谈，驾驶员交谈在下面是不是？然后这个是医护室，可不可以进去？不行。哦，我这边有，哎，这个装备是什么东西？这附近没有东西可以捡来，好吧，我们照下来了。一个多尔衮。Listen, man, we need to drive this thing to Inwood right now. Evac, hey. Hey, fuck, hey. This rabbit hole is chock a block with goodies. Bring them to me. 他说什么？找到补给啊！哦，居然还要这么做？这边什么？运动卡宾枪捡了，卡宾应该蛮好用的吧？我要去上面。运动卡宾枪他妈居然是点八的，我操！可不可以改成连八、啊？连八好不？什么声音？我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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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快点！快快！补给！补给！补给！ Picked up another box. Should be enough. 补给一次只能带一个啊！其他电脑嘞，拉补给啊！白痴什么？完了，电脑嘛 ，AI 嘛，我记得 L4D2 的电脑也不会帮忙补给嘛。哦，还好不是抓我。少闭嘴啊！交给你就是啦，在那边唧唧歪歪，交付放这里啊。还要五个啊？居然要五个啊！我的天哪、啊！宝贝儿，看来我这个啊天选之人，只能靠我自己一个人了，其他人都跟智障一样，我要一个一个慢慢运了，也只能这样子了，没得选。啊，自己选的，自己选的。你们帮忙自动攻击就好了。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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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走这上面嘛，上面那扇门。
一直在那边叫，不知道叫什么。这把枪不好用啊，我觉得。我必须要过去才行。哎，他冲过来了！哦，弄表、哦。干，我去开门掩护我。我在跟电脑讲话。吓得屁滚尿流啊！哪里？这边。哎，真的是一个一个拿。哎，这边有装备。哦，都已经2019了，这种 AI 帮忙拿补给的这个点都还没做出来，穿一下。啊，各位，2019了，为什么这一点你也做不出来呢？我这把突击步枪算了。好啦，我们还剩下两个啊。赶快把它弄一弄吧，真的是。少啰嗦，掩护我，你们这些笨 AI！ 哇吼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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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的，杀出一条血路啊，哥哥！啊，用完了，紧造哦，哦，哦哟，按到倍儿棒喽，快交快交，交了就对了。闭嘴。Big gun。我先补个血啊，还好他这边物资蛮充沛的啊，挺充沛的就是了。OK， 然后接下来是上面那一扇。那扇应该就是最后一个补给箱了，不知道这游戏玩到后面有没有什么 BOSS 之类的啊？哪里啊？右边。好的，速度。哎、欸，不是这里啊？这里。他们会不会死啊？我看他们血量其实还蛮担心他们的、欸。补给箱，哎、欸，这边补给箱挺多的、欸。机枪，谢谢。开干，开干。大逃兵。我们要走回去，原路走回去了。这是最后一个了。我们拿补给箱的人跑比较慢，是不是？为什么？哎，怎么不见了、啊？冲下去，冲下去！掩护我 ！Nice！ 快点，全部上车，逃离这里！呀、yeah ！来造哦！啊，我们不是进来了吗？快发动啊！发动不了！哇，这边又是一波手，是不是？啊，过了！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Crazy Sutherland。好，过了，这就是我们的小小一个小章节胜利。哦，我觉得玩到后面玩法应该都跟 LCD2 差不多啊，就像我们刚刚所见到的哦。嘿，拿补给箱、拿碗，或者是之前最早以前就是最常见的帮车子加汽油。哎，加满汽油之后呢，嘿，你就可以过关了，大概就这个样子。哦，然后好像。还有技能天赋吧，你看这个等级提升到一定的程度，好像可以点一些比较好一点的天赋，然后你会比较强。好像解锁了冲击手雷哦，这个把这些 RPG 的元素加在类似 L4D2 了哦。对，听说这些枪的武器也可以用经验值做提升，
然后呢会变得更强，可以 改造更多的部位，所以说不会像一般的 L4D2 那么单纯，就打完就过，打完就过，打完就过，然后不会让角色有所成长，完全不会。然后这是有配套一套成长系统在里面啦、哦、感觉后面可以越挑战越高难的，越难的 高难度这样子。哦，目前是感觉是这样子，然后拿到150块，有没有？然后制定，哎、欸，为什么我卡了？专业啊，编辑过，提高专业专精解锁，啊，这就是我的技能啊，嘿，然后我又卡住了，嘿，这边非常的棒，哦，爆破手榴弹可以多击杀 25%， 哎、欸，然后还有什么一些有的没的，哦，自动标记特殊怪物，我们刚刚150嘛，我们150可以选择爆破手榴弹嘛，啊，算了，反正就剩一下，剩一下，嘿。好不好？造成冲击伤害还不错。好啦，我觉得今天这一款试玩差不多先到这里结束了啊。对啊，今天应该没意外，晚上会直播吧？就直播这一款游戏，应该没有意外也会跟沙皮玩吧？啊，应该会跟沙皮玩。好吧，那么今天先到这啦。如果喜欢我的片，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小坏笑，帮我留言。我是老头，好，我们下一集有机会啊，末日力战再见面了，拜拜。